同学四位，同学一，现在我宣布动物 DIY 大赛正式开始。我给马换上长颈鹿的脖子，再安上小鸟的翅膀，呵呵，完成了。我是谁？你是我创造的会飞的马，从今天开始就叫你飞马吧。太好了，大宝，谢谢你。给小刺猬戴上王冠，再把刺变成彩色的魔法变。小贝，谢谢你，这下我肯定是刺猬家族最漂亮的公主了。小鱼一离开水就不能呼吸了，这也太可怜了，我还是帮帮他吧。魔法变。哇，太好了，我离开鱼缸竟然能呼吸了。小雪，能多造些泡泡吗？我想让我的伙伴们也能在陆地上生活。当然没问题，现在就开始制造。动物大赛现在开始，快把你们改造的动物拿出来吧。飞马，快过来！来人！来人！大宝，这就是你改造的飞马吗？怎么看起来和你一样笨呀？你胡说，我的飞马明明是最聪明的。那怎么连飞行都做不到？明明是在吹牛。我才没有吹牛呢。好了，别吵了。小贝，你的动物呢？世界上最美丽的刺猬公主，快出现吧！我在这儿。小贝，你还笑我呢？这就是你说的最美丽的公主吗？刺猬，你怎么变成这样了？我是被饿的，我已经好几天没吃饭了。什么？怎么会这样？小雪，你的动物呢？我也不知道，从昨天我就没见过它。小雪，你不会是改造失败了，所以在忽悠我们吧？我才没有，我的改造才是最神奇的。那就拿出来给我们看看呀。可是它真的不见了，我也不知道它现在在哪儿。小雪，帮帮我！什么？小鱼离开水竟然能呼吸，这也太神奇了！小鱼，你怎么了？我和同伴医生啊，就有一群人追我们，现在已经有好多鱼被抓走了。什么？怎么会这样？小精灵，你快想想办法吧。没问题，小鱼，你带我去。小精灵，你也帮帮我们吧。小精灵，你快把我们变回去吧。你们这样多好看呀，为什么要变回去啊？你还说呢，我虽然能飞了，但是长长的脖子不能保持平衡，一不小心就会从天上掉下来，我被扇得好疼呀。可是长脖子多好看呀。小刺猬，你呢？我可是把你变成最美丽的刺猬了，你为什么也要变回去？就因为你把我的刺变成彩色的了，所以猎物们一下子就能看见我，我已经好几天找不到吃的了，这都怪你。对不起，我只想着把你变美了，没想到这个。马的短脖子能帮自己跑得更快，刺猬的刺便于隐藏，能帮自己抓到猎物，而鱼生活在水里，更不容易被抓到。看来这些大自然的运行法则是不能随意更改的。原来是这样，小精灵，我们明白了，你快把它们变回去吧。精灵之力，我们终于变回来了。小鱼，你的伙伴们也已经被我送回海里了。太好了，小精灵，谢谢你。现在我宣布